我都玩抢那个枪战的 CS:GO 啊，射击游戏 PUBG 啊那些。你玩什么？我好像比较少玩游戏，真的玩没啊？什么啦？完美，走心哦，完美，完美，走心的，完美，完美落地。嗨，哇哇哇！蛋卷，哎，对，蛋卷，嘿，欢迎丰田加入，大哥是对的。哎呦，谢谢谢谢，你别拜哦，你哈。请问一下，你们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我们的直播界面啊，平常就在那边打电动，然后这边随时23万呢。很多哎，对啊，我23万哦，很厉害哎。游戏实况组算蛮这样算厉害，游戏实况组23万哎，很多，一个月大概赚差不多2000多万哦。没有了，这个累积很久，因为我开直播差不多8年有了。8年，哇，对，那当初怎么就8年前当游戏实况组，那时候还算是比较走前面的，没什么人，女生尤其进入这样。那时候是真的很爱打电动，打整天。然后身边也没有人可以跟我聊游戏，因为我是读女校，然后后来又读造型，都没有人可以跟我聊游戏啊。后来我就直播，直播开始发现有观众可以跟我聊游戏，就很开心啊找到同好，有人陪了，找到同好。对，所以一开始没有钱，我还是一直开到现在。而且我跟你讲，男生是这样，男生很爱打电动，但一旦遇到一个女生比他强，他就放弃电动。很多是这样啊，比如男女朋友对不对？男生打到女生好，他也要打，就打，女生比较强就。就没面子，对不对？我换一片游戏。可是就是说，游戏这么多种类，你怎么选择啊？其实因为你看，我做了8年，我没有什么在说什么不玩或只玩什么，我都会去玩看看。我几乎每一款新的都会想要玩看看，不好玩，明天就不玩了。可是你有没有真正自己喜欢走的类型？肯定是有，就是像我小时候特别喜欢玩的《风之谷》，到现在还在玩。风之谷，对，很经典哎。《风之谷》我是看那个宫崎骏的卡通，那不一样。不是那一种游戏，是那一种。对，好。那你喜欢玩哪一种？我喜欢玩色情的，不是，我很喜欢玩宝可梦。宝可梦里面人都很矮吗？不是那个原因，不是，是因为小时候都是用 Game Boy 玩，然后后来 Switch 也出了，所以就觉得很有情怀。那你喜欢玩？我喜欢玩英雄联盟。英雄联盟，我就是玩这个出来的，一开始我就是都玩英雄联盟，玩了好几年哦。我又找到同号了。你排位多少？我排位吗？对啊，我玩那个 A R A M。你没有打排位哦？没有打排位。我被嫌弃，不要玩了，不要玩了，我还以为他们聊起来，我觉得有点像，丢脸，弟弟他不想聊啊，你没有玩，下次也不要玩，不要丢，好浅啊，下次一起 AIA 吗？丰田，你呢？我都玩抢那个枪战的 CS:GO 啊，射击游戏 PUBG 啊那些，你玩什么？我好像比较少玩游戏，真的没啊。什么啦？完美，走心哦，完美，走心的，完美落地。这个游戏画面是都是你的画面吗？还是平常我大概是这样子，我就是在就是他在一小角，小角在下面有他，其他都是其他是游戏画面，然后跟他的视窗。对，那如果我要做实况组，你觉得我要干嘛？游戏种类很多，吓我一跳。我想，退出吧。不见得，现在有很多很健康的什么东西，有一些就是老人复健的，就是脑袋。我是讲的更清楚。我要按 A， 你就去按 A， 好，成功。按 B， 啊，成功。没关系，没关系啦。真的有一些游戏很适合康哥玩，他现在有很多健身的，你知道深蹲攻击。Switch，对对对，深蹲攻击哦，还有全家可以一起跳舞的那个，你就跟着荧幕一起跳，然后看谁分数比较高，那个可以家人一起玩哦。对，这些都是我们目前平台没有的，会是一个很特别的节目。是，今天什么？你要实况唱歌？哦，今天不是要帮康哥增粉吗？对啊，对，所以我决定用我的歌声，我很久没有唱歌了，很久没在直播上。谁说你做这个决定？我很久没唱歌了。对。所以我决定要唱歌，然后让我的观众来帮你按赞。哦，好，好，耶耶耶，用歌声，32万呢，23万。Hello， 哎呦，我答到了。Hello， 跟你们讲，今天有件很重要的事情需要你们帮忙，有没有看到后面这个？好哟，我们要一人一赞，救救康哥，叫你的爸爸妈妈、弟弟妹妹、阿公阿嬷一起出来帮康哥按赞吧，来。
欢迎汤哥，他继而登场了。好，你们不要以为没有奖励，我准备了礼物要给大家。我们准备唱歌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要唱歌给大家。你们听完歌声一定要记得去帮汤哥按赞，好听的哦。是，而且我们现在录那个大哥是对的，是是是，哇，注意一下，大哥是对的哈。大哥是需要救的。IG 的账号 ，IG 好，配着音乐一起去按赞哦。汤哥，你可以一起唱，没关系。如果你看，你就一直兜圈就好了，兜圈，你就一直兜圈。玩玩积木，换换座位，等擦边，又轮回了几遍，骑骑单车，荡荡秋千，看看云堆，又吹散了几遍。哎，到哪？已走了多远？你打呵欠，我有花园，把一天多一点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一点。啊，哎，是这样的吗？是浪费时间，徘徊的繁华世界，才发现你被一平凡的特别老过了城外。边界还是没发觉，错过了太久就错过了大的无缺，幸福兜了一个圈。好听吗？真无聊，真的有尖叫声，真的不错。终于知道你为什么不随便唱。对啊，我很久没唱了。不能唱，不能唱，不能唱，不能乱唱。所以你的粉丝叫你不要唱是对的，都说好听好不好？没有，很多观众说我静音。哪有？我都只看到好听的耶！各位粉丝，我吓到了。好，赶快抢救一下。听完了歌要记得帮我们康哥按赞。康哥按赞。对对对，账号是这个。你是不想让我拍吗？好好好。好了好了，吓坏吓坏！今天的这个四大，四大那个平台的美女，人气美女来帮助。是 IG 这个增加粉丝量哦，是，如果再没有增加，卖眼泪那就认了，那也没办法，好，那就走另外退出 IG 界了。那你们都是什么表演啊、游戏的？我就一直哭。最后有一招，哪一招？买粉丝。真的，现在可以买粉丝了。请问一下，我什么时候才可以把他杀了？买粉丝，我想要，然后你碰着我的香蕉。哦，哎呦，可以啊！你要摸着，你要很有感情的摸着我的香蕉，要有感情的摸着它。张立东大奶外流高清30秒，被影片是，就是一杯大杯奶茶破掉，然后一直外流，是不是要学一下？网络世界真的蛮无聊。